每年的七八月份是娃娃鱼交配产卵的季节，在交配期间，王德奎几乎每个晚上都要去巡夜，一个一个洞穴的查看。除非母鱼特别瞧不上公鱼，不然公鱼和母鱼打架是极少发生的事情，但是公鱼和公鱼打架倒是常事儿。别看娃娃鱼平时一副懒洋洋、行动迟缓的样子，它的生性凶猛。如果娃娃鱼之间打斗起来，轻者会在身上留下累累伤痕，重的有可能直接被对手咬死。在自然交配中，打斗是娃娃鱼在争夺交配权，这是动物优胜劣汰的一种方式。王德奎采用仿生态的方式繁殖娃娃鱼，就是要让娃娃鱼产出最健壮的后代。打斗结束之后，受伤的一方很可能被赶出领地，逃上岸去。获胜的娃娃鱼早就选好了合适的洞穴，它们正在努力打扫，做好清洁工作，迎接母鱼的到来。公鱼的领地各自完全确立之后，母鱼就会主动到洞穴中来找公鱼。如果看着顺眼，母鱼就会留下来和公鱼交配。产完卵之后，母鱼会先行离去，留下公鱼在洞穴里照顾鱼卵。鱼卵一个一个连在一起，形成了长长的卵带，公鱼会把卵带整个绕在自己的身上，在水中轻轻地翻身，让每一颗鱼卵都均匀晃动。深山里十分的安静，不受任何打扰，公鱼可以全身心地摇卵孵化。而且山中的溪水不但清澈见底，水温也冬暖夏凉，特别适合娃娃鱼的生长。它的仿生态繁殖受精卵成活率达到了90%。